所以我们昨天副总召我有看到他也是在问，重点是国民党在野党团已经退到了，就是说好，就是来报告，然后怎么样的问答方式都可以，但是柯总召却一直在谈古说今啊，他就是比较喜欢谈论历史。然后这样子的话，到底这个是赖清德总统的意思，他到底柯总召有没有去询问赖总统他的意思，还说这是只是柯总召他自己的这个主张哦？那柯总召这一阵子以来在立法院的这样表现哦，只是会让朝野的这个关系越搞越僵了，对于未来的这个行政院我们新的内阁推行政策是不是有帮助，这个要打上一个很大的这个问号了啊。大概赖总召还没有习惯，我觉得赖总召大概还没有习惯表决不会赢了啊，大概。容我提醒一下吴思瑶干事长，你们民党三长就今天总统国情报告的事项，你说一问一答四个字，刚才国民党民进党根本没有提一问一答，也不认同为询答，你现在再把这个问题勾起来，我们就很难进行了。民众党、国民党都已经讲得很清楚，他们尊重总统最终采取的什么形式，但是我们先把这三个问题厘清，时间、政党分配、政党次序，接下来同问同答、一问一答，我们还没讨论到那里，你现在不要再把它勾起来，你勾起来又把问题搞复杂了嘛，不要再去。院长我有意见，我抗议。讲了半天他说讲同问同答，他讲三个问完三个回答，你怎么可以这样的，这大家都看得很清楚嘛，不能这样的。请吴思瑶委员发言。黄国昌总召请准备。为什么民进党团认为我们要在整个宪政脉络精神和宪性先去厘清清楚？其实就刚刚我接着洪孟楷书记长所说的，其实我真真切切听到的是，可能在洪委员的思考或是国民党团的思考，就已经把总统到立法院的国情报告定调为立委可以来质询总统。刚刚的整个发言的脉络，譬如说洪委员说到不要让总统选择性回答，所以呢要分阶段来处理，也就是问完然后答一次，然后问一阶段再答一次。其实如果以洪委员刚刚所说的，就坐实了国民党团可能设想的，就是总统来到国会是接受立法委员的询答，就照着这个逻辑，就是我们要说的宪法的精神不是这样规定的，宪法的精神是总统基于尊重国会，他愿意来这里做国情报告，而国情报告是就国家安全大政方针，绝对不是如刚刚洪委员所说的。我觉得这个辩论这个这样子的交换意见很清楚，因为从刚刚洪委员的说法正是足以可以证明您的想法跟我的想法是不一样的。那你的想法跟我的想法一不一样，其实也没那么重要，重点是宪法所赋予的权限是什么。宪法所赋予的权限是总统来做报告，然后就国家安全大政方针，他报告完，然后如果有立委，这个是职权行使法在衍生出来的，如果有立委就总统所报告的主题，那个主题叫做国家安全大政方针，有不明了之处，委员可以提出问题，然后总统是就最后的回应。所以总统他当然可以依他认为委员所问的主题是不是他报告的内容，也就是总统的宪法所赋予的职权，国家安全相涉的事项来进行回答。那所以我也不好意思，真的是要拿出，如果依据合宪性来讲，两个党团所提的这个院会的提案里面所要求总统来进行的内容说明，其实都溢出了宪法所授权的内容。两个党团所提出来的这些内容，请总统针对 ABCDEFG 之类的主题，其实都真的都是溢出了国家安全大政方针。这里头你们所列出来的，从各种财划法，从物价齐涨，从这个近零排放、产业转型、健保财务稳定、保障民众就医，这些都是行政院长的职权，不是总统要来回答立法委员的内容。所以这个辩论、这个论证是很清楚的，我也认为在这里对话很有意义，
这是史上第一次总统来到国会进行国情报告，合宪性的认知跟理解我们一定要先确立，绝对不是立委这么大说，立委我们说好朝野协商恭贺的安诺的安诺，那是宪法会当让咱安诺的一个架构我们才能够依循，而不是今天这么便宜形式，我们几个党团讲好时间几分钟，然后是如何的回答。如果是这样子的思考，那真的是太便宜形式了。我们在面对的是宪政时刻，史上第一次的总统来国情报告，所以回到合宪性，我再一次说，我觉得非常遗憾。当然，今天众嘉宾委员不是我们邀请的，因为他刚刚他来，我也有点讶异，然后我有跟他说这个是不是能够发言，我没有确认。如果刚刚所说的杨琼英委员、赖世葆委员他们愿意来这里，我相信我们会有这样子的雅量。愿意听听他们分享过去国民大会几次修宪，然后对于总统从国民大会行使投票总统到民选的这个过渡时段，整个制度的延伸是什么，演绎是什么，落成今天的宪法文字增修条文第四条第三项。如果说赖世葆委员、杨琼英委员今天来到现场，我想我们民进党团是非常同意可以让他坐在这里分享他们过去的经验，这对于我们对于国情报告的行宪合宪性的认知大有帮助。所以我很谢谢刚刚傅昆萁总召，他一开始说他并不反对，众嘉宾委员可以发表意见，那只是民众党的朋友认为好不宜好，但我还是觉得这是有点可惜的，是因为这有助于厘清合宪性。所以合宪性是什么，我们绝对需要在这里厘清清楚。至于安排哪一天，我非常同意院长，就是我们厘定了下周四的协商，我们把行政院院长一直学行司法两周内要来的时间先定好，那总统的时间就在定好的时间之后去弹性安排，这是 OK 的，因为我们监督的对象叫做行政院长，依照我们的议事日程就应当先定定，借其交换的时候，新任阁揆要来施政报告，他的时间要落在法定的时间内，这个绝对是我们要定的，这个是优先的，所以主跟副不能前后倒置。我再一次回到主跟副，立法院监督的叫做行政院长的这个部分，我再多花一点时间来论述我的想法。接下来请庄瑞雄干事长发言，傅昆萁总召请准备。谢谢院长哈，我想啊，我们按照我们的立法委员职权行使法的规定，就是说我们立法院呢本来就得听取总统的一个报告，那我们可以听取总统的到立法院的这样的报告，那代表说那个发动权呢还是在于我们立法院呢，也不是总统想来啊他就可以自己说哎我要到立法院来。那第二个呢，就是说总统呢他就他的职权相关的国家大政的方针得知请立法院同意以后来，他想来也要经过立法院的一个同意啊，所以很显然呢也就不要去扯什么新民意旧民意啊，两个都有民意啊，只是两个人的民意基础不一样啊，总统的民意也不会输给立法委员啊，总统是这个这样子这个整个几个政党几个人选出来的，立法委员当然民意也很深厚啊，但问题就是说确实按照宪法的一个规定啊，总统确实不是立法委员监督的一个对象啊。那立法委员你对总统对宪政机关爱怎么骂那当然怎么骂都可以啊。但是重点来了，重点就是说那我们今天我看民众党跟国民党对于总统到立法院来做报告这件事啊，民众党的态度就变开放了啊。那是不是院长就是说第一个宪法的规定，还有我们礼拜五那天大家的讲法，就是说总统啊要到立法院来，三党都表达欢迎。那第一个嘛哈，就是要来这件事情就没话讲了嘛哈。那只是说来了以后呢，就变成说是这个人数到底是一个政党是几个，顺序民众党他也没有意见了嘛哈。哦，这他也都没有意见了哈。那时间人家他也没意见呢。那就看看国民党，我看我就不晓得国民党你再提出来我就听不懂了。那所以可以大家可以聚焦嘛，行政院长是不管你立法院同不同意，行政院都必须要来的嘛，
这个本来就必须要来的嘛，所以他这个绝对不会是什么总统到立法院来报告的一个任何的一个条件嘛，所以我们把它分开了。行政院长不管如何，你总你一定要来，只是说时间我们立法院怎么样来做，大家朝以协商来做一个决定，这样子而已嘛。哦，那所以呢，以这把这样子逻辑把它确立下来以后，如果大家觉得说想成就这件事情的话，新总统也想来，枝节，大家认为只要核线的部分，那就不用在那边绕来绕去，上来就先攻击对方三分钟，这个大可不必了啊。谢谢庄瑞雄委员精辟的发言，谢谢啊，讲得非常好。柯总召稍微等一下好不好？让我尝试性的，麻烦你稍微等一下好吗？因为你再让我尝试性具体的提出来，综合各三个党团的看法，大家听听看，这个能不能接受？那么，我们现在开始对于总统如果到院国情报告，我们暂定每一个委员5分钟时间。大家有意见，回头可以讨论，没问题啊。第二，我们政党比例代表992。那第三，我们依序，台湾民众党、民主进步党、国民党，这个都可以调整，完全没有问题。只是，我们总是把这几个问题清清楚楚把它讲出来，抛砖引玉。那如果各位委员同各位党团干部对我所提出来的有意见，请针对我刚刚所提的这4项就直接做出说明，其他拜托大家就不要再提了，谢谢。